大家好，我这一颗月季是上次跟大家分享过的一颗月季，就是给它换了个头。本身这一颗月季呢，它的开花品质不是很好，是单头的，所以说我给它重新嫁接，换一个新的品种。大家看，现在这一条接穗已经长了3个新芽出来，长得还是比较强壮的，那么就证明呢已经嫁接成功，而且这个嫁接口也没有出现发黑发烂的这种现象，证明还是非常的漂亮的。那么近年它已经成活了，接下来我们就是要给它补肥，促进它快速生长。这个时候补肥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用一点肥效好一点的有机肥，像这一种发酵好的鸡粪，因为这种鸡粪呢，它的肥效相对好一点，所以说非常适合在生长期使用。我们只需要用上一抓，沿着这个盆的边沿给它浅埋起来就可以了。因为月季它是比较喜肥的，肥跟不上，长出来的芽肯定不够强壮。接下来呢，再把原来的这些枝条给它做适当的修剪，因为这些枝条是延伸的，所以我们没有必要给它开花，给它保留一些叶片，给它光合作用就可以了。如果说全部剪光，没有叶片，没有光合作用，对它生根不太有利。为了这些鸡粪能在土壤里面快速的分解出营养，我给它浇水呢，会结合这种耶姆复合原液，因为这种耶姆复合原液它里面的有益菌，比如说乳酸菌、酵母菌，非常的丰富，可以快速分解鸡粪中的一些有机质，转化为营养，同时又可以改良土壤的疏松度。因为有益菌多了，土壤就容易变得疏松透气，而且还可以抑制有害菌的生长。那么这样的话，这个月季的根部就会更加的健康，根系就会长得更加的旺盛，养分就会分解得更快，给这个月季吸收，达到快速复壮的一个效果，能让它顶端的这些芽长得又粗又壮。好了，这就是我这一颗换过头的月季现在的一个状态，该怎么养，我们下期再见。